工作人员伫仓库入口来进进出出，为台南三井奥莱的试营运做着最后准备，顺正去本溪的台南三井奥莱购物商场，占地面积有18,000平，采着复合式的商场经营，包括着餐饮、甲超商、甲休闲等等店铺是相当的多。2月25日にグランドオープン予定です。今回的，我们预计是2月25日开幕。那开幕时候我们预计会有190家店铺。然后我们的整个店铺的面积大概有10,000多平。你对着奥莱的地接台南高铁边，真侪出去的游客里面讲相当方便，马上记得赶紧来开播好堂啊来设计。蛮诚期待，就是在高铁旁边很方便这样子，很期待赶快开幕。蛮期待的，因为觉得三井奥莱就其实在台中啊，或者是林口啊，都还蛮多品牌进驻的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南部没有这样的卖场，然后我觉得来这边高铁是蛮方便的，所以来这边逛应该是还蛮方便的。对啊，虽然期待后来来开播，但是目前还存在疫情问题，民众表示说想要说会尽量避开人多的时段。有一些啊，不过可能就看情况哦，就是尽量避免人潮高峰的时候来吧，就是还是会想来看一下。对啊，可是应该有按照一些指示的话，然后保持安全距离，应该是比较没有问题。你在台南三井奥莱16号来开始试营运，有计会再来着大量车调加人调。市府交通局为了避免着人调车调引起着台86线严重塞车，已经规划着几啊条替代道路，包括着市区往着高铁站区会当行驶着市道102线，来接我着台39线高铁桥卡的道路。关庙方面会当利用19号线即南向路来登着5号路连接着桂林13路。高雄方面来会当利用着28号线中正路转着39号线高铁桥卡的道路。交通局嘛提醒讲，后日的试营运甲开播了后，要集中着设计的即车道容易来集中伫即个假日的10点到下午5点，加上阁有即个8号线假期最后一天会甲休假会带坐着高铁人来抢跑，因此呼吁民众爱量早出门，多多利用着替代道路。南天新闻台以下综合报道。